这养好玩儿，没现在长那么大的。镜头里这位大眼睛、长睫毛、姿态优雅、身穿百褶裙的大美女，就是让王先生头疼不已的根源，因为她实在养不起了。眼前这个身长2米的大鸵鸟，1年前还只是一只毫不起眼的小宠物。能有这么长，能有这么高啊！3斤来吃，这不跟个鸡一样？哎，跟个鸡差不多。王先生说，视频里的2只鸵鸟幼崽是1年前朋友送来给自己玩的。当时朋友和他说这是鸵鸟，以后可以长得很大。王先生还嘲笑了朋友一番，因为他压根不信这么小的幼崽是身形巨大的鸵鸟，说是一只小鸡还差不多。那时候的王先生还没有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，只是因为觉得小宠物很可爱，便留了下来。期间因为饲养不当，一只小鸵鸟淋雨去世了，王先生便把心思全都灌注到了仅剩的一只鸵鸟身上。王先生不仅精心配了饲料，还专门给小美女搭了个小房子，真心实意的把小鸵鸟当成了心肝宝贝喂养。可是让王先生没想到的是，朋友送的幼崽居然真的是只鸵鸟，而且它的生长速度还特别的快。这不，仅仅才过1年，当初小鸡一样的幼崽，瞬间长到了2米高。这养好玩儿，没现在长那么大的。能有这么长，能有这么高啊！3斤来吃，这不跟个鸡一样？哎，跟个鸡差不多。视频里像鸡一样丑不拉几的小宠物，就是镜头前这只美丽优雅的大鸵鸟。可是大鸵鸟的主人王先生却挠破了头。它长重了就在150-160斤儿，现在现在就在140斤儿。虽然小宠物长成了大鸵鸟，王先生连养都快养不起了，但是提到自己的心肝宝贝，王先生还是相当的自豪。王先生介绍说，自家的鸵鸟可不得了，它不仅能驮人，而且一步直接能跨出8米远。毫不夸张地说，自己这鸟都能和电视里跑70迈的鸵鸟相媲美了。平时他给鸵鸟喂的口粮，那更是精心配比的饲料，一般口粮都没法比。而且自己这只小宠物十里八乡压根找不着，好多人还特意慕名而来看鸵鸟呢。不过可惜的是，小宠物越长越大，自己这个小院越来越显得拥挤了。王先生表示，自己实在是有点力不从心。弄忙了，咱又没时间养了。你还忙别的，咱就照顾不了他。王先生表示，他现在确实是忙不过来了，所以就希望自己的宝贝能找个好归宿。一步就跨9米。跨9米，你看相当快，怕再叫他们东西怕傻了。怕傻了，快，这不舍得，快叫他们养着就别傻就行了。王先生就像一位老父亲一样，看着长成大美女的鸵鸟宝宝，又自豪又担心。从3斤重的小宠物养成140-150斤的大鸵鸟，其中花费的精力可想而知。老父亲只是希望自己的小宠物能找个好的归宿，所有权衡之下，相比较不认识的陌生人，还是动物园更有保障一些。王先生希望动物园能够接受自己的这只身高2米的小宠物。动物园的专家表态说，接收宠物没有问题，但是他们还是想要提醒王先生，鸵鸟这种东西可不是什么小宠物，而是时速120公里，一步能跨9米远的凶禽，所以相当不建议普通人饲养。到我们这边以后呢，我们会有一个30天的一个隔离期，这样先一个隔离饲养，然后观察以后，这个情况稳定了，它也适应这边的环境了，然后我们后续呢再进行一些就是合笼的工作。既然动物园答应接纳了，想必王先生也能放心了吧？这时候的王先生就像老父亲送女儿出嫁一样，又欣喜又不舍。在这里也要提醒大家，虽然鸵鸟并不是保护动物，但是在饲养的时候也是需要相关证件的。不知道对于这件事情，你还有什么看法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